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宁，我现在在新疆若羌，我在这边做和田玉。这一期视频呢，咱们来说一个，就是原石定做它比较容易出现的一个问题啊。比如说，一般原石定做，比如说这么大一块料子，大家觉得可能它就是出两个吊坠，除了它的边角料切割了以后，它出两个吊坠差不多。但是，它在你运气比较好的情况下，它能出三个吊坠甚至更多。然后呢，这一次咱们这位客户啊，他就是1100买的这块料子，当时大家就觉得他基本上能出三个吊坠，或者是说最多运气最好的情况下出四个，没有想到然后当时出了四个吊坠，然后还加了一个手把件，那么就这种运气就算是很好很好的了。但是呢，咱们这位客户他就觉得，因为咱们这边吊坠的工费是300块钱一个，然后手把件是500块钱一个，当然在内地是要便宜一些，但是毕竟咱们师傅是千里迢迢从内地过来的，这里的新疆的工价普遍都比内地高的，这个咱们要说明白。然后这位客户他就算了一下，这个算下来就是这工费算下来就是1700，然后他买这个料子是花了1100，他就觉得，他就觉得心里特别不舒服，然后这个东西现在在这边一个多月了，他都没有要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料子原本的样子啊，这是若羌的一块青梅啊，这是那块料子原本的样子啊，就是带糖色，然后这个青白的部分肉质也比较细。然后咱们再看一下这出来的这几样。这是那个手把件，它雕刻的是老虎、如意，然后看一下，这糖色还可以呢，糖色比较亮一点。然后这里一个貔貅，这是一个小兔子，这是一个小鱼。这是一个喜鹊，双喜临门。那这种工费比料子高的这个情况是非常少见的。之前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有一次，人家买的1800的料子，然后切出来一堆，然后那个成品可以卖10000多块钱。还有一个女孩子，人家是200块钱切的东西，然后那东西，那一个东西可以卖到2000块钱。像一般出现这种情况，大家都很高兴，就会觉得自己赚了，或者怎么样。但像这位客户，可能是心里很不平衡吧，他觉得工费都比料子贵，然后他到现在就是我们联系了他好几次，他都没有，好像就不想要了，搞得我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工人的工资我也得发呀，是吧？像工人的工费我也必须得给人家，是吧？我总不能说是因为客户没给我，然后我就不给人家了。哎，难啊！做原始定做的话，我感觉还是比较不容易的。像客户出的不好了也怨，然后客户出的太好了，然后像这种工费比料子高的话也怨。哎，难呀难呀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